好，各位朋友好，欢迎来到何静涵说八卦拳，不说八卦，只说拳。我戴一顶帽子啊，因为我自己是连续录下来的，穿一样的衣服啊，所以我必须要有一些东西啊来做一集一集之间的区别啊，所以或者是换镜头的角度啊，或者衣服啊换一点变化。好，我们上一集啊用这个白猿线果啊对攻的这个掌是白猿线果掌属肺的啊，举例说明，然后讲到了八拇掌的每一个姿势，它要达到效果，导引，所谓的导引，它用的是什么？它用的是引力，就是说我们这个世界上啊有两个力量让一个东西动，一个是前面拉，一个是后面推。大部分我们比较习惯的是用推力啊，比方讲我这个拳要出拳，不管我用肩力，我用背力，我用腰力，我用胯力，我用腿力，从后往前的这个叫做推力。推力不能做到不能达到导引的效果。第二个力量是叫做引力。引力是什么？引力是从外往内的啊。比方讲，我们讲一个元首要出来了，它前面有一个引导车，引导车是在前面的啊，所以后面的车队就跟着这个引导车走。同样的，我们这个手，比方讲我这个手要出啊，这样子好了，我这个手要出去，除了这个从后面的之外，还有一个力量是什么？从我的手，我如果是手指尖在前面的话，我的手指尖往前面延伸，后面关节都放松。我的手指尖往前延伸的时候，把这个我的肢体放松的这个肢体呢，用前面的延伸的力量把它引导出去，把它引导出去，一直引导，你放松到哪，它就把身体引导到哪里。简单的讲，这个是引力啊，要达到导引的效果，一定要用引力。八卦拳的应用里面也用很多的引力为启动力，我说不是全部都用引力，而是以引力作为缠绕力，或者以引力作为启动力，然后再结合其他的，因为引力启动的没有征兆，引力启动的快，它不需要加速它不需要加速。好，所以这个白猿线果呢，第一个引力是在你的大拇指尖，要往这个方向，因为我走的时候是这样子啊，然后每一个指尖都要往这个方向去引导，所以你的掌要翻到这个，尽量翻到掌心能朝上啊，然后这一段出来了啊，指节到手腕的这一段出来了，然后呢是从你的手腕到肘这一段的气脉啊，这一段的经脉，这段的经脉我这边定了是往外的，我的手肘关节，我的方位要往我的左后方拉，跟它之间要产生一个对拉力啊。好，这是一个困难的地方，因为大部分的人当我的手掌翻起来的时候，他的手肘就掉下来了，当他的手肘提起来的时候，他的手掌就掉下去了。所以导引的过程当中，是里面牵涉到对我们的身体的细微控制，所以我说在单换掌的阶段，我们要把身体分开练，
每一个你可分开的地方都要能够分开，能够单独使用。你要能够单独使用，比方这个指要能够单独使用，腕的活动要能够单独使用不影响到其他的地方啊。手要单独使用啊。唯有你每一个关节，每一个大肌肉、小肌肉，你能够单独使用了之后，你才能够在你的身体里面形塑出一个气脉或者力量的通路。好，刚才讲走了这一段，这走到肩的时候呢，走是往外嘛，肩要往后，肩往后啊。刚才讲了，你的肩胛骨朝脊椎收啊，你的这个肩啊就会被往后带，往后带了以后，肩开了以后，这一段又开了。所以你如果这个肩关节这个地方啊是闭住的，是往前闭住的，你的这段的脉，这段脉就不通了啊。所以我们身体里面的经或者血管或者气脉，这些存在，它铺排在我们的身体里面，它是面临到你有没有疏通它，有没有物理上面把它伸展开这样的一个条件。没有伸展开，它在行进的过程、流通的过程就会遇到阻碍，阻碍久了就会产生积聚，或者产生塌缩，或者产生扭结。所以所有的问题都发生在哪里？都发生在关节处。骨头是硬的，骨头的部分铺排的线路，基本上你不受到外力的损伤，基本上它是通的。所有的不通都产生在关节处啊。而做导引能不能达到导引的效果啊？它的症结也在于你能不能控制好你的关节啊。所以这个是以这个白猿线果啊，以这个肺掌啊，这个讲这个掌啊，我们有的时候讲它是这个白猿线果掌啊，是以这个姿势名称来说它的啊。有说抱掌是用一个种类来说它的，有说肺掌是用这个锻炼的关联的脏腑来说它的或者有说对弓掌啊，对弓掌是以方位来说它的。所以常常一个动作啊，在八卦拳教学里面会有很多种的名称啊，这也是后来会产生混淆啊，产生混淆的一个很大的原因的。所以你说说看，他的这个巴掌，这是母掌，它一个姿势必须具备了生理上面跟它能够练到相关的器官有关联。对外打斗来讲，对外打斗来讲，它有它的这个力量的方向，它有它的姿势的特性。比方讲，刚刚没讲到，以姿势的特性，以这个掌来讲，以这个掌为打斗的话，我这个掌要接别人的手人家的拳来从正方来，我这个手腕一勾，这里一勾带到这个地方做一个盘旋。好，
我如果做这个动作，我的手肘没有起来的话，也就是说我的小臂不在这个地方的话，人家的手被我阻挡在这个地方了，变成一个什么？变成一个陷阱啊，把它卡在这个地方。所以他的手，当我在接手做这个动作的时候，他的手下不去啊，他的手脱不开啊。我如果是这样子接的话，我这样接的话，他的手马上就跑掉，它可以产生出它的下一个变化。可是我如果是这样接的话，我如果是这样接，他的手在这个地方，他的手滑出去是滑到我的身外，要走一个大圈啊，他只有抽回去。可是我一搭上了以后，我是顺着他的手臂就往里面缠绕进去啊。对我来讲，第一个是很安全的方法，第二个我限制到对方的行动，第三个我有一个往内缠绕的一条路。这个是以外用来说的话啊。然后呢，它又跟气脉有关，然后呢，它又跟经络力量的流动方向啊配合的好。然后它每一个姿势，因为你要力量的流动顺畅，你这个姿势，你这个力量必须跟你的肌肉的走向是相吻合的。一个姿势为什么它叫妈妈？为什么它叫母式？因为它具备了所有的功能性，它具备了所有的变化的元素，它具备了所有往下发展的足够的因素跟条件，这个叫母啊。所以各位想想看，能够找到一个这样的姿势来符合这所有的条件，多么困难。那么如果找到8个呢？如果还找到了4项的呢？如果还找到了2仪的呢？如果还找到了我们往下发展每一套拳里面的它相对应的变化的每一个功的变式呢？再发展到每一个功它自己发展出来的一套独立的套路呢？这个困难度，这个背后所需要的那种知识量，这一位创始人或者这一些可能不是一个人，可能是不同人的智慧的结晶，这是非常困难的事情。所以中国武术发展到后来，它不是打斗一件事了，就好像现在你买一辆车子，你可以便宜的50-60万买一辆车，因为车子的功能就是能跑啊，能够遮风挡雨啊。你可以几千万买一辆车。有很多的东西发展到精致的程度，你花那个钱买的不是它的基本功能，你花钱买的是它逐渐发展出来越来越细腻的越来越独有的那种人文的成分。中国武术也是如此
所以我期望各位在看待中国武术，我不知道你是练哪一派的，不过它能够在中国文化里面流传那么久，它必定，我讲一个长江大河嘛，流经各个地方，它必定加入了许多的营养成分啊。我们要用这个角度、这种态度来看待我们的中国武术啊。好，今天就先谈到这个地方啊，我们下一期见，谢谢。